有缘人，在当今时代，地球扬升、地球磁风暴之类的说法频繁出现，这预示着地球即将步入集体升维的新纪元。接下来的时代是地球集体升维的时代。什么是地球扬升呢？其实在2024年左右，地球已完成第一轮的进化洗涤，地球维度提升，新的能量门户带来的是新时代的开启。越来越多人自我意识逐渐在觉醒。2018年12月，首届星际文明探索国际论坛就透露了几个关于人类升维的关键信息。人类升维的时间窗口是2023至2028年。人类升维与磁极大重置同时发生，地球正在从第3密度升至第5密度。那么跟你我有什么关系？简单的说，我们的痛苦和快乐跟它密切相关。首先从2023年下半年开始，越来越多人感觉到痛苦了。宇宙以健康、金钱、婚姻、情感等方面去敲打每个人的觉知，变故多了，痛苦多了，这是新旧交接时刻的阵痛。这也就是为什么近几年各行各业越来越难做，负债、离婚率越来越高的部分原因。当巨变开始发生时，很多人表现得非常惊恐、惊慌失措、无力、沉重，他们几乎毫无觉知，根本不知道发生了什么。所以在这一轮全球扫除的大灾难中表现出绝望，认定自己无法扛过去，失去了信念，也无法与高维同频。他们甚至不知道什么是高维。要知道，对于那些还没有准备好的人，随着地球维度的提升，他们的意识会很快在现实中显化出来。因此，如果人们毫无觉知，或者还没有做好充分的准备，当巨变开始发生时，他们会在巨变中表现得非常惊恐、惊慌失措。他们会在全球扫除的大灾难中表现出绝望，认定自己无法扛过去，失去了信念，也无法与高维同频。然后他们这种意识就很快在现实中显化。所以本质上是你的意识吸引什么，关注什么，你就在现实中显化什么。那时地球能量场很强，显化速度很快。当你遇见了某个人或事情，产生了身体上的能量感受时，注意调查你的信念或念头吧。所以如果人们还没有准备好，就会在现实中吸引或放大负面结果。我们看到的地震、火山灾难就是其中之一。地球极移，地球磁场南北极的移动，地球自转轴大幅度改变，所以各国的地理位置、气候、温度，一切都会发生变化。但我们能挺过去，因为我们的古老祖先都曾经历过这些，这在我们地球祖先的历史上曾经发生过。但是这些事被作为秘密而被掩盖起来了。有的人开始觉醒了，能量振动频率较高，还有的人能量振动频率却非常低。人类会因在能量层面的不同，
而被不同的星际文明群体所接收。比如，你很有爱心，灵性进化程度很高，那么你就会吸引到与你能量振动频率相匹配的星际文明。反之，非常好斗、易怒、尖酸、刻薄、阴险狡诈，就会吸引另一种群体维度的人。所以，根据人们的能量振动，你的身体就像是一个 DNA 的能量频率发射器，你身体辐射出去的能量频率会吸引来相应的人。在未来，金钱关系、情感关系、情绪抑郁等将是人们首先要面对的第一个灵魂功课。有觉知的人会默默布局做功课，进入灵魂扬升的轨道。不愿意做功课提升的人会接受因果业力的果报。面对宇宙大筛选，最好的方法就是觉醒，提升自己的振动频率。但也正是因为痛，所以唤醒和推动人们快速进入觉醒的振频。于是少数人率先踏上了觉醒的旅程，他们主动地抓住这个难得的升维与觉醒机会，提升自己的能量振动频率，从而让自己能在新的时代稳住核心，而不至于陷入痛苦的泥潭。普通人只要保证自己不会因恶人之恶而背负因果，就很幸运了。灵性高的人，也就是能量场高的人，加紧感受这个时期的变化，修心修身，早一点修行，灵魂的觉醒是高级的觉醒，终极的觉醒是唤醒自己、重塑人生的觉醒。觉醒不仅是每个人必须面对的课题，更是我们理解生命、探索真我的必经之路。只有当我们的心灵从沉睡中醒来，我们才能真正开始修行的旅程，以清醒的姿态活在这个世界上。地球在升维，我们跟着一起升。在这个大筛选的过程中，首先我们在身体方面会出现一些不同。以下简单的分享一下，你最近有没有感觉到你为什么会那么累？差不多累垮了，或者感觉很容易怒、生气、孤独、伤心、很挫折，或者以上全部。但是你不知道为什么。你有没有问过自己，为什么你会做一些你知道这并不符合你性格的一些行为，或者说这根本就毫无意义的？或者你会很奇怪，为什么你生命当中的某些人表现得对你很不一样？他们和你相处，或者比之前更加激动，或者是完全相反的，他们挑衅你，或者对你很沮丧，但是没有任何的原因，或者是在某些正常的日子，有时候你觉得你简直不能够保持你的眼睛睁开，就好像睡兽请求你和他在一起。是否感觉生活有时候就像空的，没有意义？尽管这些东西你曾是喜欢的，这是许多人在这个过程中都会遇到的征兆。首先，你最需要知道的是，你并不是唯一的，这些事情都会慢慢变好。对于那些已经意识到的，并且已经有意识地参与到扬升的过程当中的伙伴，这些身体以及情绪的经验是再熟悉不过了。
部分的这些伙伴已经感受到这些经验有一段时间，或者已经完成了这个体验。对于其他一些人来说，这可能需要10到20年或者更多。当遇到这些不寻常或者说不希望遇到的经验，第一个我们特别想知道的就是知道为什么这些会发生呢？身体不舒服，也许是灵魂在升级，我们的身体正在接受更高密度的能量，这就是您将遇到这些症状的原因。你也许已经听说过，我们正在从以碳为基础的生命体转到以晶体为基础的生命体，或者你已经听说过我们的 DNA 其实有着比我们想象中更多的潜能。这些东西科学是完全没有办法发现的，我们被告知是垃圾的那一部分 DNA 正在被激活。或者你听说过大家谈论到松果体激活或者一些类似的东西，所有这些概念都是非常真实的，甚至我们物理学家也开始意识到它们的存在。所有这些与穿透我们的地球以及地球上所有的物质的这种光的能量有关系。这种能量让我们到达一个新的世界，让我们成为一个新的生命。所以你可以说，我们不仅仅在建造新地球，我们也在创造新人类。身体是灵魂的殿堂，它藏着我们对生活、对世界的认知。有缘人，接下来我将与你探讨灵魂开始觉醒的一些征兆。当出现这些症状时，于是你的灵魂开始觉醒了。1. 感觉到像是你就在一个加压的厨具，强大的能量或者压力里面。这是其中一个差不多每一个人都首先会感觉到的。在开始的时候，当能量的转变到达的时候，这些能量都会带着新的以及更加高的振动频率，旧的模式以及行为都会被推到表层去释放。感受到所有这些的压力在你的内部发生，会让你感觉到你就在强大的压力之下，你也许会感觉超负荷了。如果你仍然生活在传统的拥有主流思想压制的社会当中，这些新的能量的确会再压你一把，最终你也会适应这些更高的频率，许多东西也会被激活并且释放出来，这样你的身体就有更多的空间去接受更多的高频能量。2. 焦虑、恐慌和歇斯底里的感觉。当小我开始分离时，小我他们真的吓坏了，因为他们不想停止存在，他们可能会觉得一切都将要结束了，大多数是会结束的。你的系统也超载，你可能会觉得好像上气不接下气，正在发生事情可能很难让你去理解，你也正在丧失让你得以在3维世界生存的较低振动的行为或者模式，这可能会让你感到脆弱和无力。在更高的领域里，你丢失的这些模式和行为是不需要的。当我们在3维世界体验死亡时，我们会恐慌和焦虑，因为我们不知道我们要去哪里。3. 有些人开始有抑郁的症状，这绝对是征兆普遍度的前3名，并且很多人都会感受得到。扬升进程会从我们身体中清除如此多的黑暗与稠密的能量，
以至于我们发现自己在这些能量当中相当长的一段时间，我们可能觉得事情根本就不会好转。事实上，你的身体就如一台计算机，你必须需要花时间去更新系统，把旧的模式清理干净，否则庞大系统旧系统会难以适应新时代，面临报废的风险。4. 经常想要吃东西，以及感觉到低血糖的攻击，对蛋白的渴望，这是许多人感到的另一个首先发生的症状。在这个扬升的过程当中，我们身体消耗的能量是惊人的，因为我们简直就是从里到外地被翻出来，身体当中的每一盎司的能量都被利用。我发现在这段时间里，最好是仅仅吃蛋白质，并且保持在当下。这些低血糖期会来回反复持续了好几年，但随着身体开始调整，身体情况会越来越好。5. 身体不同部位的异常瘙痒和疼痛，这是另一个最常见的症状，几乎任何地方都显示出来。这是一个清除和释放在3维水平上阻塞的能量的标志。你身体的各个部位可能会感到疼痛好几个星期，然后就这样消失，没有任何的缘由，如持续的颈部和上背部僵硬和疼痛。6. 皮肤爆发和排毒，痤疮、皮疹和荨麻疹等通常在清理过程中产生，并让你适应更高的能量。皮疹相当普遍，腹泻可持续数周甚至数月。注意你吃的东西，你的身体正在经历激烈的变化，不能处理难以消化的食物，请谨慎食寻。当然，新鲜的绿色蔬菜是比较高频的。7. 心痛和心悸，这些症状对许多人来说是常见的。我们的心正试图适应新的和更高的频率，有时你可能感觉到你心脏病在发作。当这种情况发生时，重要的是休息，因为任何运动可能使症状看起来更糟糕，有时甚至会觉得你的心脏已经停止了跳动。你可能会感到恐惧，请保持冷静。8. 很深沉的睡眠，当我们完成了能量的调整一段时间后，我们会开始需要休息。当我们整合或准备下一阶段的强大的能量转变时，我们会变得非常昏昏欲睡，在白天内可能几乎不可以保持眼脸的睁开。白天小睡可能成为一种常规和必要的习惯。9. 体验情绪的起伏和哭泣，当我们的感情得到缓解时，我们可能哭泣。当我们看到任何痛苦时，我们也可能哭泣。这些眼泪是一个很好的清洁剂和释放剂。当新的能量到达的时候，我总是能知道，因为我可以在开车的时候就这样子无缘无故的哭泣，感受情绪流经身体即可。这是觉知力、灵敏度提升的现象。许多时候，对于情感的负荷，静静地感受它就已足够。越是安静且投入地感受它，它就越快速顺利地流经你。10. 夜汗和潮热或寒冷，在某些时候，
你会没有任何理由而觉得非常的热。有寒气堆积的身体会时常排汗，你也许会比常人更容易感受到风的流动与凉气，感到冷，并且无法回暖。随着你的身体适应更高的能量频率，你可能会发现某些时期你有强烈的冷的感觉，这是正常的。当发生这种情况，请加一张额外的毯子，以及给自己一个热水浴。11. 无法容忍较低频率的一切，不能够容忍三维世界较低振动频率的东西，这反映在对话、态度、社会结构、治疗方式等等，它们让你在内心里面感到很不舒服。你可能会喜欢待在家里，或者只是一个人，因为外界的许多东西都不再和你正在升级的频率所匹配。这只是一个非常常见的进化体验。随着扬升过程的继续，回到较低的维度会让你感觉不太良好，也不会坚持多长时间，因为要降低我们的频率去强迫适应那里，就如戴上面具，穿上戏服去演一些你厌烦的角色，是一件困难的事情。12. 朋友、活动、习惯、工作和住宅的突然变化。在更高的领域当中，其中一个最基础和最普遍的经验就是吸引力法则。例如，能量会吸引类似的能量，这也涉及到维度层级。我们将永远遇上和我们的频率振动相匹配的东西，因此不再符合我们振动的人和环境就会离开我们的空间。这有时可能会发生相当大的事件，或者纯粹一个小小的期望就导致我们不能像过去那样和他们有关系。13. 绝对不能做某些事情了。你绝对做不了一些违背本心的事。当你尝试做一般的日常活动和活动时，感觉很糟糕。与上述相同，你不再适合旧有的模式了。14. 对周围环境的敏感度提升。明亮的光线、人群、噪音、食物、电视、其他的声音和各种其他的刺激非常敏感，你很容易感觉喘不过气，变得容易受到挑衅。请你确信这最终会过去的。15. 嗡嗡声和或耳朵的响声，这不是耳鸣，虽然感觉像是。某些人会一直地听到响声，请把它作为一个振动印记，它只是意味着你的振动频率与一个新的非常接近你的另一个现实交互得非常的和谐。16. 生动、狂野，有时是暴力的梦。我们通过梦释放了许多辈子的较低振动频率的能量。如果你是一个通过梦来获得更高层次信息的人，晚上你可能会做很多的释放。我认为你是幸运的，因为有些人会在醒来时做了很多的释放。这些梦通常不合理，但如果你擅长梦的分析，你通常可以弄清楚了它们。这些酸性旅程般的梦是可见的，因为它们包含了正在释放的能量，并且永远不会回来。通过这个过程，我们释放了所有我们前世生活中积累的所有负面能量。17. 眩晕、
失去平衡、眩晕和旋转。当我们的梅尔卡巴正在形成时，就会发生这种情况。梅尔卡巴是光驱体的交通工具，它是打横旋转和竖直旋转的第6维度立方体。在它的形成期间，您可能会感到头晕和眩晕，因为梅尔卡巴会用您的能量来自行校准。当这种情况发生时，坐下来休息一会儿即可，它通常不会持续很久。18. 整体身体疼痛和某些日子极度疲劳。我们的身体正在接受更高密度的能量，这就是您将遇到这些症状的原因。高密度的能量可以让你感觉好像你的骨头正在被压碎，你的肌肉痛得就像你刚刚在一场重大的马拉松冲刺。你可能突然觉得你已经100岁，几乎不可能走过房间。19. 粗糙、瘙痒的眼睛和视力模糊。很简单，这是因为我们的眼睛正在调整以看到新的、更高强度的能量。当这个调整完成后，你的视力将会变得清晰，瞳孔的颜色会以一种全新的方式展现在你面前。20. 记忆的丢失以及难以用词说话。很多人正在忍受这种症状，我们尝试相互沟通的时候，就也只能笑笑了。我有一杯，你知道我的意思是什么？那个白色的东西，叫什么？你看过那个大家从世界各地竞争的事件？有时候我们不能说话，是因为我们根本无法接通任何东西。当这种情况发生时，您其实是在不同的维度间来回滚动，并遇到了断线。另一个有点相关的是，当你尝试输入单词的时候，单词的字母是顺序错误的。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和时间是不同步的，我们生活的流动是断线的，因为我们的一部分能量的在这里，但另一部分却是已经前进的更多了，并且难以记住你做了什么。尽管这仅仅发生在1天，甚至是1个小时之前，在更高维度的领域当中，现实是非常当下的。如果我们的意识不将某些东西保存，它就不复存在了。我们没有任何的依附，我们通过我们的信念和想法创造我们自己的世界。我们不保留的东西就不会存在。当我们重新开始的时候，每一瞬间的一切都是全新的。我们可以随时选择任何一个事情，并且单单去创造和体验到这一点。这个状态时来时往，但这是让我们得以生活在更高维度领域的一个锻炼。当它发生时，它可以感到有点令人毛骨悚然。此外，有时我们既不在这也不在了，那是因为我们在2个维度之间。21，一种方向错乱的感觉，不知道你在哪里，一种无法认知自己所在地的感觉。我在哪里？我不适合任何地方，似乎没有什么适合我。我感觉一点都不对，我不知道我属于哪里，我要去哪里，或者我应该做什么呢？你是否曾经与宇宙有过这样的对话？能量的转换让你从旧槽中打出去了，你是在不同的现实之间，你已经将很多不该带走的东西
成功地留下，并来到了一个非常新的空间，但你还没有完全和新的空间整合。22，身份的丧失。你看着镜子，有一种奇怪的断离感，因为你不再认清你曾经熟悉的形象，你感觉几乎出体了。一旦发生这种现象，它就不会结束。你已经释放了这么多的小我，你不再是同一个人了，你的身体载具也已经不再有那种依附或者关联。当开始更多的与你的灵魂或高我链接，你很多时候就不在你的身体。你可能仍然可以用你的声音来沟通和使用你身体的其他方面，但你正在慢慢开始消失，释放人的形式。此外，你已经清除了大部分的旧模式，容纳了更多的光，容纳了一个更简单、更纯净化的、神圣的你。一切都在有序进行，你是没有问题的。23，看到和听到东西。因为我们现在可以很容易地链接到不同的维度，许多人常常看到他们眼角有东西出现，或者在什么都没有的情况下听到某些声音，这都是常见的。当我们通过隧道和链接更高维度的时候，许多人也可能有耳鸣的经验，这也是正常的。根据您的敏感程度以及你链接的方式，这可能是一个常见的经历。许多人也看到了水泡和震动斑点的颜色。24，感觉要疯了，感觉某种精神疾病正在形成。我们正在快速体验到几个维度，它们非常的开放。现在有很多的东西可以让我们去接触，我们只是不习惯而已。你的意识已经提高，你的障碍也已经消失了。你会成功的，因为你最终会感觉到哪种从未有过的回家的感觉，因为家就在当下，就在这里。25，感觉自己懒，你不想做任何事情，你在休息的阶段，重新启动的过程中，你的身体知道它需要什么。在这段时间，你可能会觉得失去了你的激情和喜悦，不知道在世界上你想和你的生活有什么关系，而你也真的不在乎。当我们的能量重新校对的时候，这个阶段就会发生。在更高的层次上，许多也是在重新调整当中，所有东西都被放到它们该放到的地方。所以当你再次前进时，所有的事情都将准备好。另外，当我们开始到达更高的领域时，正在做和尝试让事情发生就变得过时了，因为新能量会支持女性的光的沐浴、接受、创造、自我照顾和滋养。当你做不到去获得某些东西的时候，请求宇宙带给您，并且请知道你在扬升过程中一直都是被照顾的，即使它有时候没有被感觉到。所有的宇宙都极为尊重那些在身体层面上经历这个过程的灵魂，所以我们当然都是被关注和保护的。26，渴望回家，好像一切都结束了，你不再属于这里。我们基本上完成了我们的轮回，包括提高地球的频率，超越临界的目标，通过自身去转化，提升那些很深很厚重的能量的工作。
我们已经做了很多了，现在我们不再需要这样做了，也许只想离开这里，远离这种经历。接下来肯定是神圣事件的发生，而这并不像第一阶段那样遥远。27在凌晨2点到4点之间醒来，时间概念在发生改变。在你的梦当中，很多事情正在发生，你不能长时间在那里，需要休息，这也是清洗和释放时间。当我们在半夜醒来时，我们不仅意识层次被提高，而且创作能力也被增强。在这种状态下，我们将想法转化为现实的能力将会大大提高，而这种挑战是需要去意识到我们正在想的，就是我们正在创造的。相反，许多人只是默认地让他们的想法从他们流出，而创造出不是真正自己所期盼的现实。意思是，如果你担心无法入睡，担心这段时间你没有足够的睡眠会导致早上起床会很累，这只会让你早上觉得累的可能性增高。一个更有用的计划是享受提高的创造力，并告诉自己，在这个加强了意识层次和创造力的这个时期，你将会被激化并且充满激情，然后等待被结果惊讶到。所以全部这些代表是什么意思？简单来说，我们以前所未有的速度进化当中，这些变化是通过我们的身体感觉来解释，而且出现的时候不知从何而来，且没有任何理由。我们身体的感觉解释所有这些变化，会有共同的特征，有些却有差异。而这种困难是因为我们受到如此多的规范化，如此多的编程，所以无论什么不平常的事情出现在我们的身体，我们都会担心。当我们注意到一些不寻常的事情时，我们会有一个学习的驱动力，想知道它是什么，为什么是这样，以及如何摆脱它，以便我们能再次恢复正常。我们会开始意识到，即使是所谓的正常，也在变化当中，确实可能再也不会有所谓的正常现象。但是所有这些信息中要记住的最重要的事情是摆脱恐惧。当你体验到上述情况时，坚持住。觉醒就是一个人灵魂，一个人的元神的复活。在适应觉醒的调整后，你得确认才会进入下一个阶段，修静。在这之前，你得先了解智慧是怎么产生的。某些智慧是人在生活中经历多了，实践多了，检验的见证多了，这是人心的智慧，不是大智慧。大智慧是需要获得静定后的开启，大智慧是修出来的，而且得是福慧双修。人没有福德，一切皆不顺，环境不好，清净没有，身心交瘁，没有毅力，无法修行。而决定人福德的就是业力。业力是什么？载命是病气、湿气、浊气；载性是邪思、邪见、邪说，有误导人的弊端，毁己害人。有业力，载性不能开窍，智慧不能开启，载命不能健康，
经络受阻不能通畅。一个人的业力不是依靠行善消减的，而是自己内察，觉后照见。能看到自己的不足者，是未开了天目，才能除之完善。业力不除，何善之有？带着业力能清净下来吗？就是强行去一个清净之地，也静不下来的，还是胡思乱想。人虚心学明正法，正度己身，修不足，完善人格，智慧人生，觉后正行，顺道合理，与道相应，无量福德，故得吉祥顺利，幸福自在而无悔也。人为什么总是心静不下来？不能静心，说明身有业力，自身不良习气还未除净，还需不断自查，减除欲望，修正完善自我，性命双修。业力有善业和恶业之分，如阴阳关系，是好与坏，是正与邪的对立性。业力是身口意所作所为之因所累积的果，善业产生善果，恶业产生恶果。善果是一种福德，能够转化为福气，表现出的是健康、向上、正道、善良、责任，最终获得正果。恶果是一种败德，不良习性，不好的毛病，邪思邪念，错误行为，转化的是病患灾难，表现的是烦恼痛苦，最终是不善果。这些都归于业力。业力重则不能获得静定，需要通过除业力获得静定而产生智慧。宁静是万物的本质，大到整个星系，小到花草、树木、鸟以及其他一切有形之物。你现在是不是迫切想知道如何才能清除业力？接下来我将与你分享清除过往业力最迅速的秘诀。修行必看其一，一个人的业力越来越轻，是因为做到了忏悔。我们已经把恶种子埋在土里了，种下去不挖出来，会不会发芽？必定发芽。忏悔就是把曾经种下的恶种子挖出来。我们过去做过的坏事一定要忏悔，它可以把我们过去的恶种子清除掉，从根源上清除恶的种子，我们就不会再承受果报了。如果不清除恶的种子，就是没有断恶因。某些年轻人今生没什么经历，宿世业果，一不小心触碰到了，就会引发恶种子爆发，我们也必须承受痛苦的恶果了。其二，一个人的业力越来越轻，是因为做到了接受果报。比如有一个鞭炮厂保护得非常小心，最后还是爆炸了。为什么？因为有恶因最可怕，有恶因的地方，稍微一点恶缘就引爆了，所以也一定要清楚。如果把炸药清除了，把火把扔进去也不会爆炸。如果炸药已经爆炸了，就不会再炸第二次。鞭炮点燃了，就不会再点燃第二次。我们接受了果报的报应后，它必然会消失。其三，一个人的业力越来越轻，是因为做到了愿力超越业力。
我们发了大愿，真的在内心发愿，不是对外喊口号。有天地之心，才配天地之力，定能生慧，只是观，只是听，不需要其他。保持宁静，静静地看，静静地听，它会激活你内在非头脑层面的智性。地球的频率和人类一样的，正在加速上升。与其说频率，更应该说是一个螺旋场，是人类累积所有信息的总和，或者也可以说是一个意识的网格或意识场。离火大运，我们所做的一切正不断地被放大，善行会被放大，恶行同样也会被放大。一切所能显化的世界都是你想见的，每个人只能在自己创造的世界里生活。这种变革就像是被设定好的一样，富有的人继续富有，而匮乏的人继续匮乏。这场变革会更快加大了人与人的差距，而唯有修行人能够打开世界，耳听六路，眼观八方，不活在被设定里，跳出来去走向善行善业。所谓破局就是如此，离火大运，一切都是围绕着火在运转。火从心来，心的能量能创造出一切，一切都是无中生有的。什么叫无中生有？就是从心变现的。所以这段时间总告诉大家修心，因为一切发生又加快了。在未来，不修心的人会受到心魔的干扰，一定要强壮起来，补好感情的漏洞，否则心力不足就会受到伤害。未来，如果你不开发你的心，不能从空生妙有，就失去了竞争力。你会发现一切都走向了灵性，人不是工具，有灵性德性的个体必将得到尊重。互联网、策划、公关、科技、艺术、健康、教育等等这些领域会涌现非常多的高能量人士，希望你也能做其中的一个。而这些共同点就是绝不是以往粗放的、不走心的，或是迎合某些群体。在这里建议，如果在大城市一定要学有所成，主要是精进技艺，实现福报积累，切莫将自己的能量消耗在情感上，人际关系上会得不偿失。未来你越有能力，越有特点，越有特长，就越不需要依附某个公司。今后每一个人都是独立的经济体，个人的创造力得到了极大的释放。而那些始终找不到定位的人，只能依附于组织的安排才能生存，命运会受到影响。因此一定要开始改变，提升，找到天命，开发你自己。未来个人的财富路线是这样的：行为能力、信用、人格、财富。世界越是纷繁杂复，我们越需要冷静。每一个阶段只要做好一件事情就够了。大事要清醒，也就是在最重要的决策上绝不可以出错，一定要快、狠、
准，小事要糊涂，在很多纷杂的小事上，切不可斤斤计较，否则你的人生会很累。未来由于自由时间和空间越来越大，所以自我管理能力的重要性就仅次于创新能力。自我管理是一种自我约束，也是一种自我发掘，这一点任何人都帮不了，只能靠自己历练和修行。在你的人生里，有很多重要的事，但只有一件事绝对重要，就是醒来。觉醒是指，在你的每一触目遇缘，每一举手投足，在你看到的每一花一草一物上见心，看见一切是你的投射，看到所谓你看见的和认为的都不是真实的，这便是觉醒。没有离开具体事物的觉醒，觉醒在一心一念间，觉醒在一事一物上，觉醒是即事物而觉醒，没有离开事物的觉醒。修行者在每一花一草上觉醒，在每一事一物上觉醒，在每一颦一笑中觉醒，在每一举手投足中觉醒，在每一起心动念中觉醒。觉醒离不开所觉醒的，离开所觉醒的没有觉醒。从个人的梦中醒来，从人类的梦中醒来，活在全体无言、无数、无量、不可思议、亦不必思议的真实法界，走出个体心意识，是为醒来。活在诸佛一真法界，是为醒来。没有故事的活着，是为醒来。不受任何故事影响的活着，是为醒来。在这个星球上，所有的痛苦都来自于我或者我们的个人感觉，这掩盖了你的本质。如果你无法认清自己的内在本质，终其一生你都在制造痛苦，就是这么简单明了。有时很多常用的表达，甚至语言结构本身都揭示一个真相，人们并不知道自己是谁。你说的失去了生命，或者我的生命，听起来好像生命是一件你能拥有或丢失的东西一样。当你知道自己到底是谁，永恒的平和感便油然而生，充满生机。你可以称之为喜悦，因为充满生机的平和正是喜悦的特点。这是认识到你就是生命本质的喜悦，你就是在生命拥有形式之前的本质，这是存在的喜悦。你可以以真实的自己存在，在这场生命的游戏中，我们都是玩家，也是探索者。我们不断地在生活的舞台上扮演着各种角色，体验着不同的情感和挑战。然而，真正的游戏并非外在的境遇，而是我们内心的旅程。我们需要勇敢地面对自己的内心，去探索那个深藏不露、真实而纯粹的自我。然而，觉醒并非一蹴而就的过程，它需要我们不断的修炼、反省和实践。我们需要从生命投影的梦中醒来，活在全体无言、无数、无量、不可思议、亦不必思议的真实法界中。这意味着我们需要走出个体心意识的局限，活在诸佛一真法界中。我们需要以没有故事的方式活着，
不受任何故事的影响。当我们做到这一点时，我们就已经真正的觉醒了。有缘人，感谢你看到最后。如果今天的影片对你有所帮助，请按个赞给我响应，回复一句觉醒升维。愿你在灵魂升级的过程中回归内心深处的宁静，走出迷茫、痛苦、焦虑，持续地感知生命的喜悦和幸福。要知道，宇宙赋予我们的这个人生不过是修炼我们灵魂的道场。还没有订阅频道的，请点击右侧的订阅按钮，与我们建立更深的连接。随缘加入会员，与同频之人共修福报，随喜转发，传播善知识，功德无量。